对一寡重病人来讲哦，面对生命最后的阶段，安怎有品质、有尊严的离开嘛，真重要。台大安宁的缓和团队伫1995年成立，已经要30档咯。今仔都有病人的家属来分享因翁的安宁过程。伊讲哦，因为有专业的照顾甲陪伴，互因减少真侪危险。有一个晚班的护理师，他告诉我说，这2个礼拜，我觉得你就带着孩子一起照顾爸爸，让他们知道爸爸即将离开。他拿了一个绘本给我，应该是说，除了是病人他自己慢慢的面对他的未来，有可能他即将离开，可是他也眼看着家属也跟着他一起慢慢的被准备好的一个过程。李小姐因翁婿伫5年前是肝癌末期，伫上尾的日子都是伫安宁病房。到达外头看，伊也是真感谢遐个医生甲志工。台大病院家庭医学部伫1995年成立全国头一个安宁缓和医疗病房。李小姐以家己的经验讲出这段过程。医生讲，安宁病房是全方面的照顾，治疗甲安宁做伙进行。安宁照顾是一个理念，无地点的限制。安宁缓和医疗只是一个理念，不受照顾场地的限制。而且我们特别强调以病人为中心的医疗的照顾。台大病院家庭医学部表示，选择安宁照护，不是让病人等死，是让因较有尊严来行人生上尾一段路。李小姐嘛讲，因翁婿伫安宁病房的日子，虽然讲是破病，不过有真侪笑容，互伊无遗憾行去。即马5年过去啊，志工也是称赞来关心伊的心情，互伊感觉感动、佮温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